猫打呼噜就代表开心吗？这8大常见行为可能还有相反含义。养宠人最头疼的事，大概就是猜不透猫主子的心思。明明前一秒还在你腿上蹭来蹭去，下一秒就突然炸毛哈气，明明看着在安心睡觉，伸手一摸却被狠狠咬一口，明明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转身却躲进沙发底不肯出来。我们总习惯用人类的视角解读猫咪的行为，打呼噜等于开心，翻肚皮等于求摸摸，啃爪子等于爱干净。可实际上，猫咪的小脑袋里藏着太多反向信号，它们不会说话，只能通过肢体动作、声音传递情绪，而很多看似平常的行为背后可能藏着和表面完全相反的含义，可能是焦虑的信号，可能是恐惧的伪装，也可能是对你的另类示爱。作为养宠多年的资深铲屎官，今天就来拆解7个猫咪最常见的双面行为，结合真实宠主案例、猫咪行为学知识点，再加上实操观察技巧，帮你彻底读懂猫主子的潜台词。1. 啃爪子。提到猫咪啃爪子，大家第一反应肯定是猫咪在梳理毛发，爱干净，这确实是最常见、最正常的原因。但如果只知道这一点，很可能会忽略猫咪的求救信号，啃爪子也可能是猫咪焦虑、紧张的表现。先来说说正常情况，猫咪是出了名的洁癖星人，它们对自己的毛发整洁度要求极高，除了吃饭、睡觉，清醒时间里有 50% 都在打理自己。我们经常能看到猫咪舔舐全身的毛发，从头顶到尾巴尖一丝不苟，但舌头有舔不到的地方，比如脸部、耳朵周围、眼睛下方，这时候猫咪就会用已经舔干净的爪子反复擦拭这些部位，相当于我们人类洗脸。这是猫咪的本能行为，也是它们保持毛发整洁、去除异味的方式。我家猫咪元宝每天早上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找个舒服的地方，先舔舐自己的爪子，把爪子舔得干干净净，然后用爪子擦脸、擦耳朵，有时候还会用爪子梳理头顶的毛发，整个过程能持续10多分钟。完了之后还会对着镜子，其实是光滑的地板，检查一下，确认自己够干净，才会过来找我要零食，那模样可爱又傲娇。但大家一定要注意，不是所有的啃爪子都是正常的梳理行为，有一种特殊情况叫做换位行为，很多宠主都不知道，甚至会误解成猫咪太爱干净。所谓换位行为，就是当猫咪处于害怕、焦虑、高压的状态时，会通过一些无关的动作来转移注意力，调整自己的心态。就像我们人类紧张的时候会不自觉地咬指甲、抠手指、摸头发一样，猫咪也是通过这种方式进行自我安慰，缓解压力。研究人员通过观察发现，猫咪舔舐爪子、梳理毛发时，舔舐的触感会对它们的大脑产生直接的化学或神经冲动，这种冲动能帮助猫咪平复情绪，缓解焦虑，就像我们人类听舒缓的音乐、深呼吸一样，是一种自我疗愈的方式。给大家分享一个真实案例，我粉丝群里有个宠主，家里养了一只英短，平时特别温顺，很少啃爪子，每天就是吃睡、撸主人。后来宠主因为工作原因，把猫咪送到老家，让父母帮忙照顾。结果猫咪到了老家之后，就开始频繁啃爪子，有时候能啃上半个小时，甚至把爪子啃得发红、掉毛。宠主一开始以为是猫咪不习惯老家的环境，太爱干净，直到后来发现，猫咪不仅啃爪子，还不吃不喝，躲在沙发底不出来，才意识到不对劲，赶紧把猫咪接回自己身边。猫咪回到熟悉的环境后，啃爪子的频率明显减少，慢慢就恢复了正常。其实这就是典型的焦虑型啃爪子，猫咪到了陌生的环境，没有熟悉的主人、熟悉的气味，内心充满了恐惧和焦虑，就通过啃爪子这种方式缓解自己的负面情绪。还有一些常见的场景，比如家里来了陌生人，添了新宠物，搬家、装修，甚至是主人出差几天，猫咪都可能因为环境变化、缺乏安全感，出现频繁啃爪子的行为。那么我们该如何区分正常梳理型啃爪子和焦虑型啃爪子呢？教大家3个简单的观察技巧，一看就会。第一，看频率。正常情况下，猫咪啃爪子只是偶尔为之，比如梳理毛发的时候，啃几分钟就停下来，一天大概1至2次。而焦虑型啃爪子
频率会非常高，一天能啃好几次，每次啃的时间都很长，甚至会停不下来。第二，看状态。正常啃爪子时，猫咪的身体是放松的，耳朵是向前的，眼神温和，啃完之后会继续做自己的事，比如玩耍、睡觉。而焦虑型啃爪子时，猫咪的身体会紧绷，耳朵向后贴，眼神警惕，尾巴夹在腿间，啃爪子的时候很用力，甚至会啃到爪子发红、破皮，啃完之后也不会放松，依然处于紧张状态。第三，看伴随行为。正常啃爪子不会有其他异常行为，而焦虑型啃爪子往往会伴随不吃不喝、躲起来、炸毛、哈气、频繁叫等异常行为，这时候就需要我们多关注猫咪的情绪，及时安抚。如果发现自家猫咪是焦虑型啃爪子，该怎么办呢？给大家几个实用的小方法，亲测有效。一，给猫咪营造安全的环境，把猫咪放在熟悉、安静的地方，避免陌生人、噪音的打扰。比如，把猫咪的窝放在卧室的角落，放上猫咪熟悉的毯子、玩具，让猫咪感受到安全感。二，多陪伴猫咪，每天抽出时间陪猫咪玩耍、互动，比如用逗猫棒陪猫咪玩，给猫咪梳毛，和猫咪说话，让猫咪知道主人一直在身边，缓解它的孤独和焦虑。三，避免强行打扰。如果猫咪正在啃爪子，处于紧张状态，不要强行去阻止、去撸猫，否则会让猫咪更加焦虑，甚至会攻击你，让猫咪自己慢慢平复，等它放松下来，再去陪伴它。四，必要时寻求专业帮助。如果猫咪的焦虑情况比较严重，比如啃爪子啃到流血、掉毛严重，甚至出现自残的行为，一定要及时带猫咪去宠物医院，寻求宠物行为学家的帮助，不要自己盲目处理。这里还要提醒大家一句，有些猫咪啃爪子也可能是因为爪子不舒服，比如爪子上有异物、指甲过长、有皮肤病等。所以我们在观察猫咪情绪的同时，也要检查一下猫咪的爪子，排除身体不适的情况。如果是因为身体不适，一定要及时带猫咪就医，解决根本问题。翻肚皮。翻肚皮绝对是猫咪最迷惑的行为之一，也是90%宠主都会踩坑的行为。很多宠主看到猫咪翻肚皮，就觉得猫咪太信任我了，邀请我摸它的肚子，然后毫不犹豫地伸手去摸，结果被猫咪狠狠咬一口，抓伤，还一脸委屈。我明明是好心，猫咪怎么这么忘恩负义？其实，猫咪翻肚皮确实是信任的信号，但绝对不是邀请摸肚的信号，这是两个完全不同的概念，大家一定要分清，不然很容易辜负猫咪的信任，甚至让猫咪对你产生恐惧。先来说说猫咪翻肚皮的正常含义。肚子是猫咪最脆弱、最敏感的部位，猫咪的腹部没有厚厚的毛发保护，里面有很多重要的器官，所以猫咪只有在认定环境安全、身边的人绝对可信的时候，才会毫无防备地翻出肚皮，这是猫咪表达信任和放松的方式。比如你坐在沙发上，猫咪对你的最高认可。我家元宝只有在我身边的时候才会翻肚皮，有时候我坐在书桌前工作，它就会跳上书桌，躺在我旁边翻出肚皮晒着太阳，有时候还会打个小呼噜，那模样简直萌化了。但如果有陌生人来家里，它会立刻躲起来，就算被强行抱出来，也绝不会翻肚皮，甚至会炸毛、哈气。这就是猫咪对信任的极致体现，只对最亲近的人展现自己最脆弱的一面。除了表达信任，还有一种极特殊的情况，猫咪翻肚皮是为了表达绝对臣服。比如两只猫咪打架，弱势的一方被强势的一方压制的无法反抗，为了避免被继续攻击，弱势的猫咪就会翻出肚皮，露出自己最脆弱的部位，这是一种认输的信号，意思是我服了，你别伤害我。这种情况在多猫家庭中比较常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重点来了，猫咪翻肚皮等于信任，但不等于邀请摸肚。很多宠主都误解了这一点，觉得猫咪翻肚皮就是让自己摸它的肚子，其实不然。虽然有些猫咪性格比较温顺，会接受主人抚摸肚皮，甚至会享受这种感觉，但绝大部分猫咪都非常抗拒别人抚摸自己的肚子，就算是自己最信任的主人也不行。为什么猫咪抗拒抚摸肚皮呢？原因有两个。第一，肚子是猫咪的脆弱部位，
天生就有自我保护意识，就算是信任你，也不希望别人触碰自己的禁区，就像我们人类也不喜欢别人随便触碰自己的敏感部位一样。第二，猫咪的腹部有很多神经，非常敏感，抚摸肚子很容易让猫咪感到不舒服，甚至会让猫咪产生应激反应，从而引发攻击行为。给大家分享一个真实的踩坑案例，我身边有个新手宠主，家里养了一只布偶猫，性格特别温顺，平时也很粘人。有一次，猫咪在他腿上翻肚皮，他觉得猫咪是邀请，这是很多宠主都好奇的问题。其实，猫咪是典型的睡神，成年猫每天的平均睡眠时间为12至14小时，幼年猫和老年猫的睡眠时间甚至能达到20小时，相当于一天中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但很多宠主不知道的是，猫咪的睡眠模式和人类完全不同。我们人类是一次性睡眠，一口气睡8小时左右，然后清醒16小时，而猫咪是碎片化睡眠，采用醒26分钟加睡78分钟的循环模式，也就是说，猫咪睡一会儿，醒一会儿，反复循环，一天下来，总睡眠时间就达到了12至14小时。更重要的是，猫咪的睡眠分为深眠和浅眠，其中约9%的时间都是浅眠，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假寐。在浅眠状态下，猫咪虽然闭着眼睛，看起来像是在睡觉，但其实意识是清醒的，耳朵会时不时地动一下，鼻子会嗅来嗅去，身体也会保持警惕，一旦有一点动静，就会立刻醒来，这是猫咪的生存本能。在野外，猫咪需要时刻警惕天敌的攻击，所以就算是睡觉，也不能完全放松。我家元宝就是这样，每天大部分时间都在睡觉，有时候躺在沙发上，闭着眼睛，看起来睡得很沉，但只要我轻轻咳嗽一声，或者拿起逗猫棒，它就会立刻醒来，眼神警惕地看着周围，确认没有危险之后，才会继续睡觉。有时候，它还会在浅眠的时候，轻轻动一下耳朵，晃一下尾巴，甚至会发出轻轻的呼噜声，这都是正常的浅眠表现。正常的假寐是猫咪的正常生理现象，不需要我们担心，反而说明猫咪的警惕性很高，能够很好的保护自己。但大家一定要注意，还有一种特殊的假寐，是猫咪应激后的伪装，很多宠主都会误以为猫咪很安心，从而忽略了猫咪的负面情绪。这种特殊的假寐叫做冻结反应，就是当猫咪处于极度应激、恐惧，并且判断自己无法逃离的情况下，会通过闭着眼睛一动不动的方式，伪装成睡觉的样子，欺骗天敌，也欺骗自己。但实际上，猫咪的身体和精神都是完全清醒的，全身紧绷，做好了随时逃跑的准备，只是因为恐惧不敢动弹。那么，我们该如何区分正常浅眠假寐和应激型假寐呢？教大家4个简单的观察技巧，轻松区分。第一，看环境。正常的浅眠假寐一般发生在猫咪熟悉、安全的环境中，比如家里的沙发、猫咪的窝、主人的身边，周围没有噪音，没有陌生人打扰。而应激型假寐一般发生在陌生、危险的环境中，比如宠物医院、陌生的房间、嘈杂的地方。第二，看身体状态。正常浅眠时，猫咪的身体是放松的，耳朵会自然向前或向两侧，呼吸均匀，偶尔会动一下耳朵，晃一下尾巴，甚至会打个小呼噜。而应激型假寐时，猫咪的身体会紧绷，耳朵向后贴，尾巴夹在腿间，呼吸急促，全身一动不动，就算有轻微的动静，也不会轻易醒来。第三，看醒来后的反应。正常浅眠醒来后，猫咪会伸个懒腰，打个哈欠，然后继续玩耍、吃东西，或者继续睡觉，状态很放松。而应激型假寐醒来后，猫咪会立刻躲起来，眼神警惕，炸毛、哈气，甚至会拒绝进食、喝水，需要很长时间才能恢复正常。第四，看伴随行为。正常浅眠假寐不会有其他异常行为，而应激型假寐往往会伴随身体发抖、呼吸急促、瞳孔放大、耳朵贴紧头部等异常行为，这些都是猫咪应激、恐惧的表现。舔小肚子的毛。和啃爪子一样，舔毛也是猫咪的本能行为，猫咪每天都会舔舐自己的毛发，保持毛发整洁，而舔小肚子的毛也是猫咪梳理毛发的一部分，这是最常见、最正常的情况，大家不用过于担心。猫咪的小肚子
毛发比较柔软、细密，也容易沾染灰尘、污渍，所以猫咪会经常舔舐小肚子的毛，去除灰尘、污渍，同时梳理毛发，让毛发更加顺滑、整洁。尤其是在猫咪吃完东西、上完厕所后，或者在地上打滚后，都会特意舔舐小肚子的毛，这是猫咪爱干净的表现，也是它们的本能。我家元宝每天都会舔舐自己的小肚子，有时候吃完东西就会找个舒服的地方躺下舔小肚子，舔得干干净净，有时候还会舔完小肚子再舔自己的爪子、后背，整个梳理过程一丝不苟。有时候我还会看到它舔完小肚子后，用爪子轻轻按压小肚子，好像在检查自己有没有舔干净，那模样可爱又认真。但大家一定要注意，不是所有的舔小肚子都是正常的梳理行为，有一种非常危险的情况，叫做心理性脱毛，很多宠主都不知道，甚至会误以为猫咪太爱干净，从而忽略了猫咪的无声求救。心理性脱毛是猫咪因为精神焦虑、压力过大，导致过度舔舐小肚子的毛，从而造成毛发脱落，严重的甚至会舔到皮肤裸露、出血。心理性脱毛是猫咪心理问题的一种表现，主要是因为环境压力、多猫家庭矛盾、主人陪伴不足、环境变化等原因，导致猫咪精神焦虑、压力过大，从而通过过度舔舐毛发，尤其是小肚子的毛，来缓解自己的负面情绪。和焦虑型啃爪子一样，过度舔毛也是猫咪的一种换位行为，是它们自我安慰、缓解压力的方式，但这种方式会对猫咪的身体造成伤害。研究发现，健康的猫咪每天正常舔毛的次数能达到800次以上，所以单纯通过舔毛的次数很难判断猫咪是否是过度舔毛，我们需要结合其他情况综合分析，才能判断猫咪是否出现了心理性脱毛。给大家分享一个真实案例，粉丝群里有个宠主，家里养了2只猫咪，一开始2只猫咪相处得很好，每天一起吃、一起睡、一起玩，但后来宠主又添了1只新猫咪，家里的平衡被打破，2只老猫咪开始变得焦虑，其中1只猫咪就开始频繁舔舐自己的小肚子。一开始宠主以为猫咪只是太爱干净，没有在意，直到后来发现猫咪小肚子的毛越来越少，甚至出现了一小块斑秃，皮肤也变得发红，才意识到不对劲，赶紧带猫咪去宠物医院。宠物医生检查后告诉宠主，猫咪不是得了皮肤病，而是因为精神焦虑出现了心理性脱毛，主要是因为家里添了新猫咪，导致它的压力过大，从而通过过度舔舐小肚子的毛缓解自己的焦虑。后来宠主减少了对新猫咪的关注，多陪伴2只老猫咪，并且给2只老猫咪准备了单独的窝和猫碗，避免它们发生矛盾。慢慢的，猫咪过度舔毛的行为减少了，小肚子的毛也慢慢长了出来，皮肤也恢复了正常。除了多猫家庭矛盾，还有很多情况也会导致猫咪出现心理性脱毛，比如主人出差、加班，陪伴猫咪的时间减少，家里搬家、装修，环境发生变化，家里来了陌生人，或者有 loud 的噪音，猫咪受到主人的呵斥、打骂，猫咪的生活规律被打破等，这些情况都会让猫咪产生精神焦虑、压力过大，从而出现过度舔毛、心理性脱毛的行为。磨爪子，磨爪子是猫咪最具代表性的行为之一，几乎所有的猫咪都会磨爪子，无论是幼猫还是成年猫，每天都会花一定的时间磨爪子。提到猫咪磨爪子，大家第一反应肯定是猫咪在标记地盘，猫咪在修剪指甲，这确实是猫咪磨爪子的主要原因，但很多宠主不知道，磨爪子也是猫咪舒缓压力、宣泄情绪的方式。有时候猫咪磨爪子其实是在表达自己的负面情绪。先来说说猫咪磨爪子的正常含义，也是最常见的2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标记地盘。猫咪的指尖有一个小腺体，这个腺体会分泌一种包含性激素的独特气味，这种气味是猫咪的身份标识，就像我们人类的身份证一样。猫咪磨爪子的时候会用爪子抓挠物体表面，同时将指尖腺体分泌的气味释放出来，留在爪痕上，以此来告知其他猫咪这里是我的地盘，不要靠近。这是猫咪的本能行为，也是它们维护自己领地的方式。第二个原因，修剪指甲。猫咪的指甲会不断生长，
指甲的外部会有一层老旧的角质层，这层角质层比较坚硬、粗糙，会影响猫咪的活动，所以猫咪会通过磨爪子的方式磨掉指甲外部老旧的角质层，让新长出来的指甲更加锋利、光滑，方便它们捕捉猎物、攀爬、自我保护。我家元宝每天都会磨爪子，有时候会抓挠猫抓板，有时候会抓挠沙发、窗帘，有时候甚至会抓挠我的床沿。一开始我很头疼，因为它总是抓挠家具，后来我给它准备了好几个猫抓板，放在它经常活动的地方，慢慢的它就很少抓挠家具了，每天都会在猫抓板上磨爪子，磨完爪子后还会伸个懒腰，看起来很满足。相信很多宠主都有过这样的经历，猫咪磨爪子的时候会非常用力，抓挠物体表面，发出沙沙的声音，有时候还会一边磨爪子一边甩尾巴，看起来很开心。这就是猫咪正常的磨爪子行为，既标记了地盘，又修剪了指甲，还能锻炼自己的爪子，一举多得。但大家一定要注意，猫咪磨爪子不只是为了标记地盘和修剪指甲，有时候也是为了舒缓压力、宣泄情绪。就像我们人类不开心的时候会通过跑步、听歌、大喊大叫的方式宣泄情绪一样，猫咪也会通过磨爪子的方式舒缓自己的压力，宣泄自己的负面情绪。无论是开心、不开心、生气、紧张，猫咪都会通过磨爪子来疏解自己的情绪。但如果是因为压力和紧张而磨爪子，就需要我们格外注意了。猫咪通过磨爪子舒缓压力的原因，其实和啃爪子、过度舔毛一样，都是一种换位行为。抓挠的动作能让猫咪感受到放松，缓解自己的焦虑和压力。研究发现，猫咪磨爪子的时候会释放一种愉悦的激素，这种激素能帮助猫咪平复情绪，让它们变得更加放松。给大家分享几个真实的场景，大家可以对照着观察自家猫咪。场景一，猫咪和其他猫咪打架失败，被欺负后会立刻跑到猫抓板旁边，用力磨爪子，磨完之后情绪会慢慢平复下来，不再炸毛、哈气。这就是猫咪在通过磨爪子宣泄自己的委屈和愤怒，舒缓自己的压力。场景二，猫咪不小心从猫爬架上摔下来，或者做了一件尴尬的事，比如不小心打翻了水碗，会立刻跑去磨爪子，磨一会儿之后再慢慢恢复正常。这就是猫咪在通过磨爪子转移自己的尴尬情绪，舒缓自己的紧张。场景三，主人要出门，猫咪看到主人换衣服、拿包包，知道主人要离开，会跑到猫抓板旁边磨爪子，有时候还会一边磨爪子一边叫。这就是猫咪在通过磨爪子缓解自己的孤独和焦虑，宣泄自己的不舍情绪。场景四，猫咪被主人喂完药，洗完澡后会立刻跑去磨爪子，磨完之后才会慢慢放松下来，不再抗拒主人的靠近。这就是猫咪在通过磨爪子舒缓自己的应激情绪，宣泄自己的不满。从这些场景中，我们可以看出，猫咪磨爪子其实是它们的情绪宣泄口，无论是开心还是不开心，紧张还是焦虑，猫咪都会通过磨爪子来疏解自己的情绪。正常情况下，这种磨爪子的行为不会对猫咪造成伤害，也不需要我们担心。但如果猫咪磨爪子的频率过高，力度过大，甚至会抓挠自己、抓挠主人，就说明猫咪的压力很大，需要我们及时安抚。伸懒腰，猫咪伸懒腰是我们经常能看到的行为，无论是猫咪刚睡醒、刚吃完东西，还是准备玩耍、准备睡觉，都可能会伸懒腰。提到猫咪伸懒腰，大家第一反应肯定是猫咪在舒展身体，猫咪在醒脑，这确实是猫咪伸懒腰的主要原因。但很多宠主不知道，伸懒腰也可能是猫咪转移压力、宣泄情绪的方式。有时候猫咪伸懒腰其实是在表达自己的紧张和焦虑。先来说说猫咪伸懒腰的正常含义。猫咪伸懒腰最主要的目的是舒展身体，促进血液循环，醒脑提神。猫咪长时间睡觉躺着，身体会变得僵硬，血液循环也会变慢。伸懒腰的时候，猫咪会将身体拉伸到最长，四肢伸直，背部弓起，这样能舒展身体的肌肉和关节，促进血液循环，让身体变得更加放松、灵活。同时，伸懒腰还能让氧气在优先供给大脑后快速传递到全身，
起到醒脑的效果，让猫咪从睡眠或放松的状态中快速清醒过来，恢复活力。我家元宝每天早上醒来都会伸一个大大的懒腰，四肢伸直，背部弓起，有时候还会踮起脚尖，拉伸自己的身体。伸完懒腰后会打个哈欠，然后跑去吃猫粮玩耍，看起来精神十足。有时候它吃完东西也会伸个懒腰，然后找个舒服的地方继续睡觉，那模样慵懒又可爱。正常情况下，猫咪伸懒腰的行为是非常放松愉悦的。猫咪伸懒腰的时候，身体是放松的，耳朵是向前的，眼神温和。伸完懒腰后会表现出很满足的样子，这是猫咪正常的生理行为，不需要我们担心。但大家一定要注意，和磨爪子一样，伸懒腰有时候也是猫咪的换位行为，用来转移尴尬、舒缓压力、宣泄负面情绪。换句话说，有些情况下的伸懒腰并不是猫咪在舒展身体、醒脑，而是猫咪在表达自己的紧张和焦虑，通过伸懒腰的方式转移自己的注意力，平复自己的情绪。这种压力型伸懒腰在多猫家庭、野外或者收容所等场景中比较容易见到，因为这些场景中猫咪更容易产生压力、焦虑和尴尬情绪。给大家分享几个常见的场景，大家可以对照着观察自家猫咪。场景一，两只猫咪正在焦灼的对峙，眼神凶狠，身体紧绷，随时都可能打架。这时候旁边一只猫咪会突然开始伸懒腰，四肢伸直，背部弓起，伸完懒腰后还会慢慢走开，或者继续做自己的事。这就是猫咪在通过伸懒腰转移自己的尴尬和紧张情绪，避免自己被卷入冲突中，同时也能舒缓自己的压力。场景二，开饭的时候猫碗之间放得很近，或者猫碗的数量小于猫咪的数量，群体中处于弱势的猫咪不敢主动去吃猫粮，会先伸个懒腰，然后乖乖地等在一旁，等强势的猫咪吃完之后再去吃。这就是猫咪在通过伸懒腰舒缓自己的紧张和焦虑，表达自己的弱势，避免和强势的猫咪发生冲突。场景三，猫咪不小心做错了事，比如打翻了水碗，抓坏了沙发，被主人发现后会立刻伸个懒腰，然后慢慢躲起来，或者用脑袋蹭主人的腿。这就是猫咪在通过伸懒腰转移自己的尴尬情绪，舒缓自己的紧张，同时也是在向主人示弱，祈求主人的原谅。场景四，家里来了陌生人，猫咪感到紧张、恐惧，不敢靠近陌生人，也不敢躲起来，会站在原地，伸个懒腰，然后慢慢走到自己的窝旁边，躺下不动。这就是猫咪在通过伸懒腰舒缓自己的紧张和恐惧情绪，转移自己的注意力，让自己慢慢放松下来。从这些场景中，我们可以看出，猫咪伸懒腰不仅仅是舒展身体、醒脑，也是它们的情绪伪装术，用来转移尴尬、舒缓压力、宣泄负面情绪。很多宠主都会忽略这种压力型伸懒腰，误以为猫咪只是在舒展身体，从而忽略了猫咪的负面情绪，导致猫咪的压力越来越大，甚至出现其他异常行为。这里还要提醒大家一句，猫咪的情绪很敏感，一点点小的刺激都可能让猫咪产生压力和焦虑，所以我们一定要多关注猫咪的情绪，及时发现猫咪的压力信号，及时安抚，让猫咪在一个轻松、安全的环境中成长。呼噜声。提到猫咪的呼噜声，几乎所有的宠主都会认为猫咪打呼噜就是开心、满足的表现，这确实是最常见、最正常的情况，也是我们最愿意看到的场景。猫咪躺在我们腿上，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眼神温和，身体放松，看起来无比满足。这是猫咪对我们的信任，也是猫咪开心的信号。但今天我要告诉大家一个扎心的真相，猫咪打呼噜不只是代表开心、满足，有时候也可能是猫咪在表达示弱和祈求，甚至是猫咪在缓解自己的疼痛和恐惧，这是最容易被宠主误解的情绪信号。很多宠主都因为误解而忽略了猫咪的求救信号。先来说说猫咪打呼噜的正常含义。绝大多数情况下，猫咪发出呼噜声是表达自己的满足感和安全感。当猫咪处于放松、愉悦的状态时，比如躺在主人的腿上，睡在自己熟悉的窝里，被主人温柔的抚摸时，就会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
这种呼噜声是猫咪内心愉悦、满足的体现，也是猫咪对周围环境和主人的信任。研究发现，猫咪满足时发出的呼噜声频率一般在25至150赫兹之间，这种频率的呼噜声不仅能让猫咪自己感到放松、愉悦，还能对人类的情绪起到舒缓作用。很多宠主都说，听到猫咪的呼噜声，自己的心情也会变得平静、愉悦，甚至能缓解压力、改善睡眠。我家元宝，每次我坐在沙发上，它就会跳上我的腿，躺下，闭上眼睛，发出呼噜呼噜的声音，有时候还会用脑袋蹭我的手，看起来无比满足。有时候它睡在自己的窝里，也会发出轻轻的呼噜声，睡得特别香。这就是猫咪正常的满足型呼噜声，每次听到它的呼噜声，我都觉得特别治愈。但大家一定要注意，猫咪的呼噜声并不是只有满足这一种含义。当猫咪处于负面情绪中，比如恐惧、疼痛、饥饿、无助时，也可能会发出呼噜声。这种呼噜声是猫咪在表达示弱和祈求，也是猫咪在自我疗愈、缓解疼痛。研究人员发现，猫咪在负面情绪中发出的呼噜声频率和满足时的呼噜声有明显的区别，一般在220至520赫兹之间。虽然这种频率的呼噜声在人类的耳朵里和满足时的呼噜声差别不是特别明显，但对猫咪来说却有着不同的含义。这种呼噜声是猫咪向外界传递我很脆弱，求你不要伤害我，我很疼，求你帮助我的信号。同时，这种频率的呼噜声也能帮助猫咪缓解疼痛、平复情绪，起到自我疗愈的作用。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咱们下期再见。